有粉丝问 K03S 无线耳机的麦克风声音怎么样？队友会不会说声音小？今天我给大家测试一下。测试耳机麦克风其实可以用一下这个语音备忘录，耳机连上，然后直接开始录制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来听一下录制效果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这款耳机的麦克风是单指向麦克风，它的拾音方式是固定在某一个方向或者范围。单指向麦克风能刚好覆盖到我们嘴唇发出的声音，优点是有降噪功能，不会把附近嘈杂的环境音录进去，麦克风声音会更清晰、更纯净。但缺点就是需要调整麦克风的位置，不能离嘴唇太远或者太偏，要确保有合适的位置才能录制到清晰的声音。喂，听不到吗？听得见，听得见。听得清楚吗？听得很清楚。Hello， 能听清楚吗 ？Hello， 清楚啊。可以听到我说话吧？你们觉得我的声音清楚，还是林嗓的声音清楚啊？